大家好，我是农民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这个入门级的一个断线钳，一个工具。这个工具的话呢，是入门级的哈，这个比较的好用。做盆景的话是必备的，什么没有的话不能没有这个东西。这个它怎么用的呢？这个的话，你上铝线的时候，剪铝条，对吧？这很好用。拆条，像这个拆条的话，如果你说，从这个头，然后慢慢绕回去，它有的细的枝条的话，它有可能就会断掉，可以用这个，对吧？用这个断线钳去拆铝条，但是这个东西它不能剪硬的东西，不能剪那个钢条，对吧？剪这个软的铝条、铅条还都可以的哈。但是这个东西的话，它也不只是说就断个铝条什么的，如果这个枝条过长的话，可以用它来修一下枝，也是可以的，也是没有关系的。这个很好用的东西。做盆景的话，这个是必备。如果想学做盆景，对吧，都可以用。不管你修枝也好，还是什么也好，都可以，非常好用啊！像这个东西，你看修根啊，哪个地方不好看，需要剪一剪的都可以。有些枝条不需要的地方，细一点的，对吧？都可以用这东西，剪一下，非常好用，可以当这个修枝剪用。拆条，尤其拆条的时候，你不要说这个条拆下来再利用。这个条拆下来的话，它已经变形了。变形的话，你再把它弄直了，对吧？浪费时间，第一浪费时间，第二还浪费时间，浪费精力。它做二次利用的话，就不太好利用了。那这个的话，直接可以给它剪掉。那今天的视频呢，给大家分享到这。